今天我们来聊一聊急性咳嗽的热咳，肝火犯肺。黄医师中医课堂。肝火犯肺这个少见，就是个别人他本身呢常常呢容易动肝火，容易发脾气造成呢我们的肝气郁结，肝气郁结以后呢，我们就次郁化火。那么这种肝郁化火呢上犯于肺，我们也叫做木火行金，跟我们前面讲的两种风热咳和寒热郁肺咳不一样它首先是因发怒之后而感觉到身体发热咳嗽，咳的痰呢是稠而有青色绿色，因为肝主清，痰是比较黏的，还有点松胁疼痛，就是我们的肝经跟我们的松胁部位气机不畅所以呢出现这个肝气郁结的一个典型的症状。治疗肝火犯肺咳嗽，我们一般选用的中药方叫黄芩泻白散和带葛散，取用黄芩10克、桑白皮20克、地骨皮15克、甘草10克、青黛15克、海葛壳20克，加水800毫升，煮取450毫升，分3次，餐后温服。热咳的饮食之口，凡是辛辣热的食物我们就少吃，尽量不吃比如说烧烤啦、胡椒啦、大小茴香啦。其次呢就是烟酒，所以呢这个烟在咳嗽的时候是绝对禁的